主料冬笋250克酸菜干50克腊肉100克辅料油盐味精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冬笋去掉外壳切成小片酸菜干锅中烧开水把冬笋放进去焯5分钟捞起沥干水顺便把酸菜干也放进去焯烫10分钟因为菜比较干所以要烫久一点捞起沥水腊肉用刷子刷洗干净切成片热锅放腊肉炼油放辣椒炒放冬笋同炒放酸菜干放适量水焖煮5分钟最后放盐和味精调味即可烹饪技巧酸菜干也可以用温水泡半个小时我是懒得弄所以就着锅里的热水烫一下就算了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